泰国去年批准合法药用大麻，北部武里南府这几天就举办了泰国第一个大麻嘉年华，透过专家的解说让民众了解大麻的药效，同时传授栽种大麻的方式，借此消除几十年来人们对大麻的误解。一大颗一大颗的大麻光明正大地摆在帐篷里，还有各种大麻制品。这不是什么非法的毒品大会，而是泰国去年大麻合法化之后第一场大麻嘉年华。警方和大麻在同一个场合和平共处，形成了独特的情景。几十年来，世人都认为大麻是毒品，破坏人们的大脑。这场三天的嘉年华，主办方就特别安排了多位专家，向民众讲解这个万恶毒品另一个善良面貌，也就是各种药效，包括纾解头痛、身体其他部位的痛楚等等。现场还有专家教授栽种大麻的方式，以及所需要的器材和温室设备。It's about putting the power into the people's hands. It's about letting the people grow their medicine, not the big corporations grow their medicine. You know, for an investment of the equivalent of $30, these people could grow their own medicine. Good quality, safe, healthy medicine.其实早在好几个世纪以前，泰国人就开始以大麻入药以及烹煮，一直到1934年，泰国政府下令全面禁用大麻，以致80多年来人们对大麻产生误会。在新法律下，人们可以按照16种传统大麻药方制药舒缓病痛。เพราะว่าพ่อแม่คนไทยส่วนใหญ่เขาจะหัวโบราณจะไม่ค่อยเข้าใจอย่างเงี้ยค่ะอย่างยายหนูก็ไม่ค่อยเข้าใจอย่างหนูมาเนี่ยก็จะเจอคนสูงอายุเยอะเราก็เอาลูกไปให้ยายดูได้อะไรได้อย่างเงี้ยค่ะเขาจะได้เข้าใจเราด้วย武里南府是泰自豪党的堡垒区，这个政党致力推动大麻合法化，允许每户住家栽种6株大麻。泰自豪党创党人之一的陈乃温立场坚定，甚至表明不会支持反大麻的政党，同时认为新政府会缩短严格控管大麻的期限，比原定的5年还要短。